家人们，一只鸡就这么吃完了，吃羊排，吃，开吃开炫大羊排，手把大羊排，擦擦嘴啊，行了，老铁，擦擦我的嘴，好，擦擦我的小油嘴。现在买的东西都这样吃吗？对我现在这些食材都是自己买的，自己做直播就是开销大呀，今天。 怎么回事啊？我这两天网不太好，哦、爸，你这两天把网修修吧。又是花，我昨天说的话，你们你们都没往心里去，不上人，上不了人，明白不，老铁？哦、你问问他什么情况。咱们直播间老铁们是真人的，给莹莹点点小红心行不行？直播间七千个人，我以前这个点开播半个小时，人气上一万了，七千个人。如果你们要是真人的话，你们点点小红心，我看看有多少个真人，一人点五下，我就能看得见，老铁们啊，来个大羊排，刷点料汁 这个大羊排今天是清水炖的，剩了两盒，还想买明天吧，今天不着急，明天吧。头发，哎呀，你磊哥的头发又重现江湖了。好，擦擦我的手。哎呀，假人啊，你骗我呢？你假人你还能打字儿啊？机器人还能打字儿？来个小羊排七七八，刷点小料汁儿。说话算话，开点美颜呗。哦。 你忘了是吧？不好意思，我忘了。行，等一下啊，非得让我开美颜，老铁们啊，<laughs> 来，老爹把那美颜给开开，我忘这个事儿了，开个一级美颜。你要开美颜，我爸最在行，一上来就开，马不停蹄，刻不容缓，点原图、啊，点呀、啊，怎么不点啊？点中间，好了，行了，姐妹们开了，开呗，开啥美颜呀，老铁，那无美颜多好啊。 那无美颜多真实啊！一会儿再关吧，再刷个小羊排，刷个料汁。长得太委婉了吧？长我长得比较磕碜，老铁，真的我长得对不起观众朋友们这双眼睛，我长得就是丑，但但你能有什么办法呢？长得就是比你比长得就是没你好看，还能坐在这里吃，你说气不气人？太丑了，老铁，我长得就是丑，没有别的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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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特长。嗯，眼皮是做的吗？做的，打的双眼皮 花重金嘎的，哎哎，来点蜂蜜，好，来点蜂蜜，再给它抹点这个酱，给它抹在均匀上，来个大羊排啊！吃完一样，还有一样，接着吃，接着炫。妈，今天准备活珠子了吗？好，再刷点我的小照小料汁儿，刷的火鸡面料嘛，嗯呐、啊，妈，火鸡面料开个讲解吧，刷上一点，来个大羊排。 看惯了也就看顺眼了，对呀、啊，老铁。那总总说实话，姐妹们，啊，刚开始的时候很多人都不喜欢我，后来慢慢慢慢的我直播，然后大家也都喜欢我了，也都认可我了。就爱实话实说，没有老铁啊，没有，这不是含蓄一点嘛，对不对？低调一点嘛，啊，刷个料汁儿啊，来点小鸡麻。 慢点吃，好嘞，老铁，我着急，我想赶紧吃，饿了，着急。我我开播之前，我至少得有几个小时，这四个小时没吃东西，我饿得慌。哎，又饿又渴，喝口水。嗯，来吧，姐妹们，点点小红心，家人们啊。 这样梳头发好看，我看了你第一眼就很喜欢了，谢谢我家老铁啊，谢谢家人们支持。来，老爹把美颜给我关了，啊、行了，关美颜吧，赶紧的，快点关美颜，别磨叽。红色的是什么料？这是火鸡面酱。吃那么多能消化吗？不消化，老铁。一看你就是没看过我，点一下中间，一看你就是不怎么经常看我直播。我吃这些东西都不吸收，都不消化，老铁们。再吃个水果打个底啊。 再接着吃个羊排，别着急，慢慢来，看着舒服点没事儿。老铁，无美颜，脸上一个褶子，一个坑，一个洼洼都能看得见。来个牛油果七七八，吃一个牛油果的啦，把好看的一面往上摆，让我妈来个牛油果七七八，七七八，七七八，咋啦？不开美颜难看？ 咋了，胡的慌。嗯嗯，开美颜。你问一下他那个网怎么回事，是不是咱家夏天到了，温度过高，就第二天了，明白不？嗯嗯，现在就发微信。 今天无美颜不直播了，因为今天无美颜看的太糊了，所以说我就把美颜开开了。但是咱们该吃的还得要吃啊，该吃的吃，该喝的喝，该唠的唠，该直播直播，继续往下进行。挤的啥呀？蜂蜜，老铁，挤的是蜂蜜，挤点蜂蜜酱，来个小蜂蜜七七八。这两天马上就交房了，对。 这果子是酸的吗？不是，这果子没啥味道。我喜欢就是蜂蜜吃。一公斤没有，一公斤没有货。来个大羊排吧，吃个大羊排。嗯，没吃过。 你们来我家，来北京找我，来北京找我一起吃，我正好缺一个帮吃的。晚上我也搬完家了，来个小羊排啊！赚的多吗？赚的不多，老铁，我现在比普工、普通打工的稍微多挣点，但也没多哪去。目前我也没法工作，只有做吃播，只有做直播才能养活我自己。你在北京哪个区啊？ 咱们给莹莹点点小红心家里面，家人们，莹莹给你们吃个大羊排。买房子了吗？没有，租的。我没买房子，我父母买房子了。我父母的房子租出去了，老铁。 我父母的房子租出去了，新买的房子租出去了。我爸妈房子多，嗯，蘸的什么料？自己调的小料汁，嗯，来个手把大羊排。哎呀，给它嘎下来。莹莹嗓子好点了吗？还行吧，好点了。今天抹了点药。 牛油果高热量，我不怕。所有的高热量在我面前都是小 case，所有的高热量在我面前都是一文不值。客服没有回复呢，客服下班了。明天八点十点钟，八点以后你去找客服，客服也是人啊，客服到点也下班啊，这都几点了？嗯。 刚吃了，没跟你们聊天，点点小红心，家人们啊，跟你们聊聊天。我叫莹莹，我今年二十一岁，我身高一米六二，体重七十斤啊。嗯，这么大的羊排要煮多久？这么大的羊排，高压锅，那个大桶锅，差不多两个小时吧，很快就好。嗯。 这羊皮必须得留给磊磊吃。标准身高，净身高一米六二，不穿鞋，不穿鞋，净不穿鞋的净身高是一米六二，老铁们，穿上鞋应该是一米六五了吧？反正我对我身高没有什么太大的要求。嘴巴好点了吗？好点了，老铁们。 李云晚上好，晚上好，家人们，晚上好呀，老铁们，来个大羊排吃一吃啊！羊排是买的还是做的？羊排是我们家厨师给我做的，我自己花钱买的。我们家厨师给我做的，我们家厨师给我干活不要钱，因为我们家厨师是自己人。嗯。目前我的团队里边有三个人，一个是我父亲，一个是我母亲，一个是我，我们三个人做直播。 吃这么多还这么瘦啊？嗯，因为不吸收不消化。下一个肉是啥肉啊？给我端过来。嗯。 来，蕾蕾，给你吃个羊排，你能吃吗？羊排、啊。嗯，来给你打一块，你尝尝。不不不不，啊？你不吃？嗯。你能吃啥呀？吃个别的吧。这也不吃，那也不吃，你能吃啥？铁子，我就问你能吃啥？能吃苦吗？你就不想吃苦<行>是不是？来个大羊排，姐妹们，他不吃，咱自己吃啊。给您父母留一点，我。 来，老爹后面站当保镖站着。我问你，你吃不吃？呃，吃不到了。老铁，不是我不让他吃，是他自己不想吃啊。你整的整的我挺无辜的，家人们，我也想让他帮我吃两口啊，大鱼大肉让他们吃两口，但他们不吃啊。嗯。谁让你吃我东西呢啊？ 你又又又吃我东西了啊！你让他吃不了，那么晚了消化不了啊。磊磊是弟弟吗？磊磊是他老铁。我弟弟不玩直播。他弟弟早睡觉了。弟弟睡觉了。哎，磊磊都让你给吃胖了，胖了吗？磊磊？胖了三斤多。啊？三斤多。嗯，没事，才胖三斤。嗯嗯，那、嗯、扣都扣不上了。 嗯，给磊磊吃点。嗯、蕾蕾吃点你磊磊不吃，不吃都是我的了。太晚了，消化不了。把这个羊羊肥肉给它刮一刮。嗯，这个羊瘦肉还是可以吃的。看你吃的好香。嗯。 把这个肥膘膘给它扯下来，还有啥肉吗？妈妈，给我端过来。花花枝差，不知道为啥，问问官方吧。嗯，是不是该交钱了？这两天就一直没好过。你们喜欢莹莹的，可以那个稍微的看一下。嗯，明天你也去买。 中午吃，别晚上吃。晚上吃的话，吸不好吸收。你吃了之后都长肉。吃饱了没有了，老铁？没、哎、小子，羊头没小子。穿的衣服比较厚，所以说你感觉我胖了。 我还是那些分量，老铁们吃播是吃不胖的，因为我们吃播都是有暴食症的。你们如果要是直播间有暴食症的、没有工作的，你们可以联系莹莹家人们啊。马上就搬家了，我一个人我也吃不动了。我前段时间去做胃镜，医生说我胃不太好，幽门螺旋杆菌的值比较超标，所以说我最近一直在吃药。但是我也不能停停播，老铁，不能停播。这刚起色，刚刚直播就让我停播，我受不了。妈，你受得了吗？ 受不了、啊嗯<头>！你咱不播婚姻养养？嗯，是的。来端走吧。你别往那边去了，你在旁边就行、是。你那边太远了。这个模型也端走吧，妈。擦擦桌子。 上个羊头，这个也不要了吗？拿走吧。